进来以后跟熊猫见面之前，首先要消毒。到这个活动场，我们就只能在这里看到熊猫了，是不能进到外活动场，只能就是从外面这样看，还是要跟他们保持距离的，是为了他们的安全，也为自己的安全。我们每天早上到工作地点的时候，双脚踩到那个消毒盘里面，静置大概10秒左右，然后进入工作地点。门口就有一个消毒机，到里面还要消毒一次。冲洗的话分2次，一次是在白筐子里先进行出洗，出洗以后再放到绿筐子里，转移到绿筐子里，再仔细的洗一遍，把表面的泥土啊、泥沙冲掉，然后保证食物的清洁和国宝的安全。他们用过的东西随用随消毒，只要他们接触的地方，我们每天都要进行全面消毒。大熊猫饲养过程中的清洁与消毒工作，其实都是保育员们的常规工作，每天都要进行。为了确保圈养大熊猫的健康，除了做好环境与物品的消毒清洁，增强它们自身的抵抗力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平时要给它们提供新鲜优质的食物。保育员们还要关注国宝们的精神状态与食欲，注意他们的行为变化，保证充足的户外活动与锻炼，这样他们才能有一个好的体质。